来关心，在宜兰的台九线，昨天晚上8:40的时候，传出有车辆开闸门擅闯苏花管制路段，接着就掉落了大约50公尺深处的边坡，造成4人受困。接着来看台南高雄，不只是台风肆虐，风雨中竟然还有大火狂烧。台南永康有一间车灯仓库陷入了火海，还窜出了烈焰跟火舌，火势大到把厂房烧到通红，整个扭曲变形。而另外在高雄的美浓，则是有间自助餐店在风雨中突然爆炸狂烧，老板就怀疑这是强风吹来了瓦片碰到了电线导致走火，最后再酿成了瓦斯爆炸。新竹市长高虹安被控在2020年的立委任内涉嫌福报助理酬金加班费诈领。国民党立委严宽恒因涉诈领助理费跟杀戮豪宅假买卖等，一审遭到判刑7年10个月，褫夺公权3年。但是严宽恒强调自己清白无罪，会再提起上诉。而民嘴则是质疑民进党政府竟然要查贪查弊案，那就该按相同的标准也彻查超丝弹跟高端等案，就连过去陈宗彦涉贪喝花酒都不该不传唤，还轻易结案。继续来关心到凯米台风肆虐之下，离岛被迫关岛，金门海空运输中断了2天，在昨天才终于复航。金门机场跟水头码头都涌现了大批的旅客，人满为患，全部都是在等待候补。而澎湖更是万人滞留，机场大厅涌现了超过4000名的旅客，人山人海，希望相关单位可以赶快协助帮忙疏运。欢迎回来，来看到台风是造成中南部到处都淹水。彰化的台76线下涵洞有3台车泡水，而且几乎灭顶。消防人员抱着小女孩脱困险丧还生，只是没有想到水都淹成这个样子了。云林以南县市停班停课，但是就在隔壁的彰化县市却没有跟进，让民众骂爆了，抱怨难道是要我开船去上班吗？凯米台风让高雄市区淹水淹得惨兮兮，像是在三民区一栋大楼3层楼的地下停车场全灭顶，800辆的汽机车恐怕是全部报废，损失上亿元。而另外也有超商水都淹到膝盖，泡面饼干飘在水面上，居然还是可以营业，店员直接泡在水里来结账。而有百货公司的一楼精品专柜通通淹水。这次台风尤其是高雄跟台南淹水的灾情最为惨重，蓝营就炮轰蔡政府时期的前瞻计划，高雄就拿了超过1200亿的经费，这1000亿里包含的治水预算到底治去哪里？而前瞻水环境特别预算相较台北市完全没拿到，拿到143亿的台南跟拿到76亿的高雄却是淹水淹的最离谱。一起为中华健儿加油！巴黎奥运在台湾时间的今天凌晨1:30已经登场，今年也首度在户外的塞纳河畔举行开幕式，10000多名的运动员乘船进场，而且沿岸还有舞台表演，带来了水上的视听飨宴。而中华代表团是乘坐第74艘船来出发，那3个国家一起并船，掌旗官则是由羽球天后戴资颖跟霹雳舞好手孙正来担任。巴黎奥运开幕，各国选手都摩拳擦掌，每个人都想要带回金牌，因为其实得到金牌之后，除了奥运会的奖金，回到自己的国家都还有特别的冠军奖励，有的是送上了12.5公斤的大金砖，或者是啤酒还有烤香肠终身免费吃，甚至有国家是送选手一辈子搭火车的头等舱，还有加油终身免费，可以说食衣住行全包了。欢迎回来，来关心到英国曼彻斯特机场是传出有警察暴力执法，一名员警用脚踢一名男子的脸，还踩踏他的头部，这画面曝光之后立刻引起众怒，而且受伤的男子还是一位穆斯林，因此也引发外界质疑，这有没有可能是种族歧视，导致上百人聚集在了警察局的外面抗议，而且还惊动了英国首相施凯尔来亲自回应。来看到大陆有句顺口溜是说，人到中年不得已，保温杯里泡枸杞，小小的一颗枸杞也可以带来庞大的商机。宁夏的枸杞就相当有名，主要是国际上其实对于枸杞有一定的严格规范，而宁夏产的枸杞符合了国际的可以药用标准，光是在去年一颗颗小小的枸杞就卖出了1000多亿台币的商机。
欢迎回来，来看到在经济不景气之下，香港楼价是持续的探底。九龙的一栋豪宅，装潢是有如皇宫，面积有200多坪大，可以180度的看维多利亚港，一度开价到了13亿港元，也就是大约53亿台币，而现在只是下跌到了21亿左右，跌了32亿都可以买下半山的豪宅，还可以看跟周星驰当邻居，而且现在买房没有限制，台湾人也可以买。来看香港的报道。不少人认为德国非常的遥远，不过实际在德国居住过的民众就分享，其实德国有不少值得借鉴的部分，像是德国父母在教育上就非常懂得放手，甚至让孩子冒险受伤都觉得没有关系，也因此造就了不少的成功人士。据说诺贝尔奖有一半的得主都是德国人。来看到历经了疫情还有好莱坞的罢工之后，圣地牙哥的动漫